生气算了，生气了还。大哥，这个阳过以后，现在都有1个月了，现在还天天在咳。我跟他说带他到医院去看看，检查检查，他也不愿意去。这样子下去也不行，不行，我今天要强制带他过去看看。咋样了你？还在这咳呢，天天搁这咳。我说带你去检查检查，看看是不是有问题，你也不愿意去。去啥去？这咳一段时间都好了。这都快咳1个月了，爽不爽？天天。你怀疑我得了白肺啊？咱不是去检查检查，不是心里有数吗？是不是看看到底有没有毛病？如果是该调理的，我们调理一下。不用担心，绝对不是白肺。只要咳超过1个月以上，肯定是身体多少有点问题。我的痰不是很多，痒喉咙。什么病都是从小被你耗到大的。花钱嘛，你随便拍个 CT， 肺部 CT 你得200多。现在花点小钱能解决的事儿，这么不听话，走。我不去。你不去啥不去？你跑啥啊？不去。我跟你说啊，干啥？这事不是你的，走，带你去检查检查。我真不去，你别不去不行，你拉疼我了，我不去。我真的不去。不去是吧？我不去，我跟你说了，我自己知道我不去是吧？我知道我自己身体没毛病，不去。行，我不管你了，你在这咳吧。生气算了，生气了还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你不是生气了吗？你咋又来了？干啥呀？坐过来。干啥？你先坐过来。过去干啥？我前面在网上，这是啥意思啊？前面在网上看了，用热水泡脚啊，然后对你这个有好处，来泡。泡脚啊？对。泡脚可以缓解咳嗽啊？对呀。啊，好吧，那我泡。我以为你真生气了呢，不管我了呢。别跟我说话，生气了。你在这泡吧，泡完了喊我。啊，我以为包哥真的生气走了，原来是去给我弄洗脚水去了。其实包哥就是嘴硬心软，是不是男的都这样啊？